古老神秘的国家，一直很想我，所以我就来了。Edgar, this is a masterpiece. It's the pride of your life.说什么你？我发现中国女人谈感情潜台词非常多，要不过去听听啊？我觉得幸福，你也会高兴的。你这个朋友一点都不可爱。对不起。哥们儿，来准备。